23号，刚刚和朋友呢到我北边的一个朋友家，他家比较大啊，大概是几英亩，他家的树林里就是有这种山蒜。也叫很多人也叫野韭菜，也叫野韭菜。那它的味道呢是介于韭菜、葱和蒜之间的这样的味道。然后我不知道科普的学名叫什么，反正就是这个东西呢，它这个味道呢，因为介于这个3个的葱蒜和韭菜之间的味道啊，所以我是特别喜欢。那它的季节呢，在多伦多呢，就是每年都是5月初。今年呢，春天来的比较早，今年呢，现在就已经有了。它这个东西就是季节性的，天热就是不到6月份天热的时候，它就马上就没有了，就是这个叶子它就枯掉了，就无影无踪了。你再去找的时候，你可能就找不到了。这个东西是韩国人特别喜欢。现在如果到韩国店的话啊，比如说像我手里拿着这么一捆，估计499这样，这个很贵的。然后它的吃法呢是，有多种吃法，可以生吃，可以包饭吃啊，可以包饭弄点五花肉啊、牛肉啊，然后包饭吃，然后还可以呢，做那个肉馅儿的那个烙饼，或者是饺子，或者是煮面条的时候也可以做汤。也可以像韭菜一样炒那个海鲜都可以啊，然后还可以就是拌凉菜，我还喜欢它的那个腌的那个咸菜啊，腌的咸菜呢是把它用盐腌倒之后呢，用水给它清洗，把那盐分给它清洗掉之后，然后用一点鱿鱼露，放一点红糖，再放点芝麻，是一种味道，是不辣的。还有一种是辣的，辣的呢也是给它腌倒之后，把那个盐水去掉。然后就是放一点蜂蜜，再放点辣椒面，韩国辣椒面最好是韩国的，它不是很辣，但是那个颜色特别好看。然后再加点那个芝麻，熟芝麻啊，炒熟的芝麻，然后那样吃也香。这是2种的腌咸菜的吃法是我喜欢的。所以这个东西这个季节性的，加拿大呢，这个水又好，气候又好，纯天然的，非常干净。我相信它的价值应该是营养价值应该是很高的。那么它呢，其实加拿大呢好多公园也有，政府规定呢，你要是采的时候就是不采根儿就可以。这个东西，它要是给它破坏了采根儿的话呢，可能就不容易就是全面恢复了。然后呢，它一般都是一堆儿一堆儿的这样生长，然后最好这一处里边你要采的时候，最好就是采1/10颗这样，这是教科书要求的。然后把那个其余的呢再留给其他人，他是这么说的。所以这个东西呢，希望大家呢能够享受这个美味。我是特别喜欢，每到这